Hello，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的视频。那今天要给大家介绍的区块链项目是 Kawakami Finance。Kawakami 一怒呢，现在被称为是加密货币市场新兴的10亿美元的一个笑话。那我们也知道，MemeBee 曾被视为是加密货币市场的笑话，但是他们最近的价格上涨对比特币和以太坊均构成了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挑战。所以引领的这个趋势，我们被称为是狗狗币的现象，当它位列市值最大的加密货币前十名时，它可以说是一个非常可怕了的笑话吧。所以，仅在2021年前的4个月，Doge 的价格呢就上涨了近3.5%，而在2020年初以来，这只狗狗币的涨幅超过了74000%。所以，想象一下，如果您在2020年，以0.001美元的狗狗币的价格，向狗狗币，也就是 Doge 投资一万个美元，那现在一年以后，您就成为了一个百万富翁了，你的账户中就会有750万美元，想想是不是就觉得非常的疯狂？所以随着狗狗币的成功，一系列其他的一些卖卖币的项目诞生了，比如说柴犬或者是秋田犬。像这一种，或者是比如说我们今天的 Kawakami Inu，我们的这种代币一样，那这些币它的一个共同点就是它们都是以现在比较流行化或者是比较有名的宠物命名，尤其是 Kawakami。我们现在看到这一句话，Kawakami Inu is a descendant of wolves。Kawakami 呢，它被称为是狼的后裔。根据日本的统计，狼的数量正在减少，所以 Kawakami 在这个旭日东升的日本这个国家变成了稀有的品种，只剩下了80只一模一样的狼。那我们接下来可以看到它的 Pancake Swap。Kawakami 目前是在 Kawakami Finance 的门户网站上发行，并在由 Finance Smart Chain 提供支持的交易平台，也就是 Pancake Swap 上面进行交易。那我们这边还可以看到它的 Leaf Chart，也就是它的一个实时的图表信息。在实时的图表信息呢，我们可以看到它的一个总共的供应量、交易的信息、合同跟持有者，更多的图表的数据对比、价格等，让我们更加的去了解、实时关注关于 KKI 的这个代币情况。这边也可以看到它的价格的涨跌幅，随着时间的不断变化。在这里呢，我们可以加入到他们的电报群，选择自己的国家，加入到电报群去找志同道友的伙伴。这是合同的地址。关于代币的这边信息呢，我们可以看到代币的信息，发行数量限制为1亿个代币。其中交易将产生10个税，那70%将会分别分配给所有的持有者。这边我们可以看到关于 Kawakami 的优势，它的优势在于第一，它是与活跃的开发者团队签订合约，产生无限利润；其次，它是最活跃的 Telegram 社区之一，信息透明度呢是100%。此外，Kawakami 还为早期的注册者提供每周一次的有奖竞赛和 NFT 市场。这边呢，也可以看到他们的一个宗旨，他们的一个目标。它是基于 MeMe 的一个代币。在我刚才的时候给大家讲过，那这边它的一个合作，他们将会跟著名的艺术家的 NFT
的这个艺术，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存储池，同样去帮助艺术家将他们的艺术作品去进行这个货币化。关于卡哇卡米的这个路线图，发展路线图，他们也是非常的明确。在阶段一，专注于核心开发并制定营销战略，这也是他们启动，第一次启动这个 NFT 平台的时候。阶段二呢，建立合作伙伴网络，帮助卡哇卡米一路去征服加密的这个世界，并在 CX 的交易所上市。我们可以看到他们推出的两个社交平台。在第三个阶段呢，可以看到卡哇卡米将在一级的 CX 交易所上市，大规模上市并全面发布平台以及他们的社交平台。第四阶段，为了拯救世界上所有处于这个危险的狗，比如说流浪狗或者是濒临灭绝的狗，所以 NFT 将会被更大规模的拍卖，用于筹集资金。所以在这里呢，我们可以看到，他们推动的这个买卖币的趋势是非常强劲的。如果狗狗币被打得头破血流的话，其他的狗狗币也会被一系列的 KOL 不断的张贴呼吁并推高价格。所以值得一提的是，这些 KOL 不仅来自于加密市场，也有来自于其他领域的 KOL。所以即使他们的工作与金融领域无关，他们仍然同时发布关于买卖币的内容，所以会引发了一种难以想象的热潮，这种关于动物运动的热潮。以下呢，我们可以看到它这边的一个说明，关于如何去购买代币。第一阶段呢，我们是需要去了解它的这个程序，然后去添加网络。第二阶段，我们要建立我们的一个金融的账户，去购买我们的金融币，我们的金融代币。去进行交易，然后就可以提现，将卡瓦卡米的代币加入到你的钱包中。可以在 PancakeSwap 上面去进行购买，进行交易。那我们在这里呢，可以在它的上方也可以看到他们的一个推特账号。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来到推特账号上去进行关注，关注 Kawakami Inu Finance。我们可以看到它现在有2000多个关注者。看到最新的实时动态。同样的，也可以进入到 Telegram 的这个社群，加入到他们的这个电报群去进行沟通跟交流。这边呢，也可以进行购买，点击进行购买。好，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要结束了。如果大家对我们的视频感兴趣的话，可以点击下方的关注，会给大家创造出更多的视频。